竟为什么？漫漫人生路，上下求索，心中渴望真诚的生活。岁月，你说当年好困惑，一患难取舍，悲欢离合都曾经有过。这样执着究竟为什么？漫漫人生路，上下求索，心中渴望真诚的生活。万家灯火，故事不多，宛如平常一段歌。过去未来共斟酌，过去奶奶，我会帮爸爸磨。乖啊，奶奶片哦，真乖是可以调伊咯，调养奶奶唔片，你也知。你看，我爸爸在帮我拍照。我送爸爸。小姨，这个叫做什么 ？PGA。哇，你好厉害哦！我们一个一个磨。对呀。好了，小姨，我们现在把这个板放到这里背 BGA， 来了。好，这个板就放在这个上面了，这样。这个太矮了。就这样。
爸爸，土炮我太 BGA 高了吧？不会。好来挪，还要再加一点点。然后我多人都穿这个对应的，你就穿这个就更好看的，啊，为这个黑一些。现在来插电试一下，下面来测下面这一端，看到没有？3伏电压起来了，背光点亮。我们把电视把这个电视抬起来，秒杀 LG 画面出来了。看一下这个遥控器，没有加减。轻松秒杀。这个动感遥控还真漂亮哦。秒星，它这个主板有2个红色的 LED 灯，会同时亮。不要钱。也没能留住你。山谷的风，它陪着我哭泣。你的驼铃声仿佛还在我耳边响起，告诉我你曾来过这里。